Hello， 中国人吗？是中国人。想问一下，你在日本房租一个多少钱6万。我是个他家博主，方便去你家看一下吗？是我要先去一下水果店。我可以跟你一起吗？可以啊，可以。这家店就是我经常来的一间，日本就叫800，它其实就是卖蔬菜和水果。红薯啊，一个红薯就才100，这超便宜。它会把每个地方的产地都标出来，是不是？我刚看这零钱包很可爱，因为在日本的话，大家一定会有零钱。怎么称呼你啊？我是姓吴，在日语的发音里面叫我郭，我的同事会叫我郭嫂。你来日本几年了？第3年。你当时为什么来日本？我是学设计的，觉得日本的设计非常吸引我。为了设计去进修一下，然后来了日本。对，现在就是在蛮有创造力的一间建筑事务所工作。你之前是有在国内上过班的？在上海上班。你感觉在上海工作跟在日本工作差别大吗？很大，日本更辛苦。日本更辛苦。工作内容的话，在日本工作的更有趣，日本工作时长会更长。赚得多吗？在日本？在国内薪水会更好，因为我现在已经30出头了。国内大概工作了6年，日本的话是第1年，新组的话大概都是20多，所以薪水并没有像我之前那么高。平常都是骑自行车回家，因为家离公司很近。在日本的话，它有一个防伪标志，就算你的车被偷走也能查到。对，只要去警察局报案就好了，这里就到了。是这一整栋还是一间？这旁边2间都是其他人在住的房子。这个是我家，我说我家里面光线很好哎，白天的话就完全不需要开灯。这是多大？好像有19，就你一个人住 ？Yeah。哇，它本来这边是可以放煤气灶什么，但是因为我不需要。你都是在外面买的吗？公司有厨房，有公司的厨房，公司待的时间比在家待的时间要长。这边的话就每天会冲一下咖啡。这个锦鲤是有什么讲究吗？子供の日，儿童节，保佑小朋友平安健康，我觉得非常漂亮。这个椅子是我做的，这就很像哆啦 A 梦的尾巴。厕所光线其实很好，每天早上就可以沐浴在阳光下洗澡，这是我的理想。放洗衣机的，现在就是拿来放一些小杂物。你家里是没有洗衣机的？对，我会在家附近大概走路3-5分钟的地方。像家电啊什么这一些搬家很不方便，这个里面全是我的帆布包布衣，因为很轻便，它真的很实用。所以你也不会说买个书架这样，就是直接放在地上。因为书架搬家会很重，我一直想追求的是少而简。这个是衣帽间。其实你衣服真的很少哎。对，就只有这一些。这个衣服很特别是什么？这个的话是我和气道的道服，练习和气道会让我觉得重复做一个同样的练习是很重要的。你的衣帽间是我见过女生很简约的。我的生活哲学就是越少。你平常睡的小床就是这一个？对，我就是这叠被子，我也是每天早上会叠。我希望我自己生活是一个很井然有序的一个状态。早上几点会起床？8点左右，因为我10点半上班。你空调直接拔掉都不打了，省电啊！省电。你现在大概在日本一个月花要多少钱？14-15万左右。不怎么买新的东西，就比方说我要买衣服，我也会买20物。你之后会打算住在日本吗？我会去考虑欧洲的国家。我希望自己是可动的，随时做好改变的一个状态，而不是一个固定的状态。